男孩人间芭比 Somi 最近带着最新专辑 Game Plan 回归，近日正在活跃的进行宣传活动。19号 Somi 进行视讯签售会后，一位粉丝在推特上分享 Somi 宠粉的美谈引起讨论。因为视讯签售时间控管相当严格，其中一名粉丝跟 Somi 对话到一半就响起提示声，马上被挡板挡住镜头，于是他向 Somi 大喊，可以再和你说最后一句话吗？但还是被无情挂断。没想到结束后不到一分钟， Somi 竟然用官方账号私讯这位粉丝，问他没说完的话是什么，让粉丝感动不已，并将 Somi 的对话分享在推特上。宠粉的 Somi 也让这位粉丝感动大喊，怎么能不爱全昭明？